刚才那个清了板擦、清了板沟，剩粉笔都还没买回去。哎，如果你是学校的学生的话，你们要记得把黑板擦干净，要把板沟弄干净。现在老师很客气，他们会要求你们，因为把黑板弄干净，学生看起来会比较清楚啊，不然全部都粉笔会很脏。而且大家在学生的时期，在年轻的时候，你就要试着去习惯，对年纪大的人，对资历比你深的人，或者是职位比你高的人，你就要想办法去学习一些服务的态度。像以前的话，你小时候啊，现在有些老师应该也会这样训练的，像我就没有了，可惜。然后你就会去帮老师拿课本啊，帮老师拿茶杯啊，帮老师泡茶。你从小就有这种服务长辈的习惯，对你的人生发展比较好。不要从小臭屁的要命，那就很讨厌。好吧，不管了，你这个上网看影片的，也不是要看这个东西啊。那而且其实我一直很好奇，我这个影片到底要不要播上网？因为我们典藏北艺顾客师的这个计划是要保持教室里的温度。